所以今天呢，我不是要拍我了，今天呢就是要拍一个算是新的系列的一个影片啦。OK，所以是什么呢？就是一个叫做实测 TikTok Hacks 的一个影片。OK，因为就最近在刷 TikTok 的时候，我就发现到很多这种好像类似像 Life Hack 这样子的这种东西，有些看起来很假，可是有些好像又很真这样子。OK，所以就想要来实测一下是不是真的这样子，因为它是很像类似像我们的生活的小技巧这样子。OK，所以如果你们也是跟我一样有兴趣想要实测的话，你们也可以自己在家里实测啦。然后过实测过，你们就可以告诉我你们的结果啊，就评论在影片下方，或者是去 IG PM 我这样子。对，我的 IG 应该放在这里，对，应该是这里。OK，所以你要继续 follow 我的 IG。接下来我会在这影片就找了5个TikTok hacks，所以就我们就话不多说，我们看第一个 TikTok hacks 吧。所以你们刚才看完那一个 TikTok hacks 的那个影片了，然后那影片就是讲他就是用那个瓶盖，一个小瓶盖，一个大瓶盖这样子，然后就可以当做是一个 phone stand 这样子，然后。What？对，它确实是一个蛮有用的东西啦。OK，所以不用紧，我们现在马上去实测一下就知道啦。Let's go。现在已经完成了这个东西，这个所谓的 phone stand 这样子。OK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来用一架手机，来看一下是不是真的是可以固定起来。就呜，它就很像会一直。可以吗？像可以啊，它好像都没有办法很好支撑它，可能是太脆弱它。而且我发现到一个东西，就是因为我用的是双面胶嘛，就我不是用那个热熔枪，所以你看它连双面胶跟这个的时候就其实它是特别的不稳。所以结论就是这个东西好像有点假，这个 LifePak。OK，所以你们刚才就看到了我做这个东西，它就不像那影片的这样简单，就放上去这样就可以了。其实真的是不行，就它没有办法支撑的是整个手机的那个重量，所以就导致它会一直掉下来是什么。然后就算它真的已经放上去了，它的屏幕那面就很直，然后根本就不像我们平时用的 phone stand，所以实测了这个 hacks 无法的这个 hacks。不要紧，我们还有四个 hex 还没有去实测，所以我们现在看第二个 hex 什么先吧。OK，所以你们刚才也看了那个第二个 hex 的那一个影片。OK，所以我又无意间看到这个也是做这个手机支架的这一个 hex，那它就是用那一个就很像一支这样的那个东西。可是他感觉他也是很软弱，一下就很脆弱这样子。他就是做用那个东西，然后绑在那个手机上面，也是做一个 phone stand 这样子。我也是有一点点不是很相信啊，因为那个东西很软嘛，然后就觉得它应该是支撑不了这个手机的重量。对，所以为什么我会拿它当成其中一个 hacks 来实测？我们就来实测一下吧。
现在这个就是那个手机，然后它绑了这个紧，然后刚才相信你们已经看到啦，真的是根本就立不起来的，只现在在给你们看，那刚才影片里面的就是说它这样子放，它就可以立起来。What？事实是就是这样子放，它一定会倒下去，对，它一定会这个样子，因为它这个。这东西没有办法支撑啊！我只要我一松手，它就马上可以倒下去。对，所以结论就是又是一个假的 hack。所以你们刚才看到我去实测第二个做那个 full stand，你们刚才有看到那个 TikTok 的那个影片，就是他根本就是讲说他就是举起来，然后就这样子放起来，然后他就立起来了。他就是没有办法靠那个那两只东西立起来。对，所以结论就是。这个 TikTok hacks 也是假的，所以我们的这个 hacks 的这个实测，OK 就不成功啦。